先像这样试一下，久了之后你就可以拉长啊，久了之后你就可以拉长啊。怎么样拉长板让它感觉不乱的话，非常简单，你要做的一个步骤就是，因为你的本来牌你是这样嘛，对不对？它的牌你看它就可能如果你是这样竖着，它不会往上，它就可能往下掉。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就把石子放在这里来挡它。对，所以说你看，当我像这样射的时候，它就会被我的小拇指这样挡。